有时候在这个地方发现灵异的矿车哦，有没有？就是长这个样子啊。Hello， 大家好，我是罐罐耶， yeah! 欢迎来到我们《麦克弗林会生存》第76集喽。那我们上一集是在做我们身后这个铁轨，可以让我们环岛一圈。那我们这一集呢，我们首先先来带大家看，我有把一些铁路有埋到地底下去了，带大家来剪彩一下。在这个铁路这个地方，原本是这样直直的过去哦。那我现在想要把它直接弄到下面来，然后挖掉，然后再用这个水流进来了 ，Oh my god！哎，这边也可以证实一下，有很多观众跟我说，关关你可以把铁轨铺在水里哦，是不会消失的。那你看我刚刚铺的铁轨都已经消失了，那个应该是其他的版本吧？我们这个版本是没有办法的。OK， 我们把这边矿车跑回去了，好，等一下再拯救它。然后换这一个地方啊，这个地方我们要直接这样把它挖上来，然后这样子就铺起来了，然后把陆地的都挖掉就好了。然后我有拿这个橡木栅栏啊，这样子才不会让人家好像误闯了这个铁轨区的感觉。然后还有一个更动的地方是呢，那个这个介夫盒我们先带走，铁轨的这个介夫盒我们已经把它都移到这边来了。那这个介夫盒我们等一下还要用到呢，搭一台车，应该还有车，有没有？一二三，这边有三台，我记得我放五台哦，来这一台。上车，我们早上这边也有做一点更动啊，仔细看你们就会发现有没有有门了，真的有门了。很多观众在下面留言说：“罐罐你没有门，好变态啊！”我是一时忘了做啦，不是故意的。不仅下面有门哦，然后我们连上面这边都有门哦，有没有？这边有一个压力板，踩下去就会开门了，然后进来就可以洗我们的澡哦。那这两边都有门，从这边下去吧。那讲完我们的耕动之后呢，我们今天到底要来做什么呢？其实你们刚刚都已经看到我们今天要做的东西了，你们一定很问号说，刚刚哪里看到了？来，我先搭个便车过去我们目的地，我们的目的地就在中间那边了，那个地狱门旁边。这一条路哦，我就叫罐罐之路哦，因为这一条路是我们第一次来到这个岛屿的路哦，当初什么都没有哎。如果有从头看到我的观众，就会知道我们这个岛屿当初是只有这个小小的地方，上面还关了一只我们的粉红羊嘛。那我们今天要做的东西就准备在这个箱子里了，噔噔，还开错个，是这个啦。有没有？我去那个红土大陆那边挖了超多的白色陶土，把它染了很多的蓝色陶土跟浅蓝色陶土啊。各位一定会很好奇，到底要这么多陶土做什么呢？当然就是来做建筑啦。但是我们这次建筑非常的特别哦。有个观众跟我说：“关关，你可以不要烦我，关关，你可以在空中做一个巨大叶妹来当做你的吉祥物哦。”看来叶妹不是那么的开心哦。所以我们这次要用这些陶土来做我们麦块第一个超巨大的叶妹雕像哦。那我先讲我们这个叶妹的雕像哦，完全不会去做一个解说哦，因为这个工程实在太浩大了，外加根本就没有人做叶妹的雕像哦。我去网络查了好久，外国的我是没有找啦，但是确定我们台湾这边的是真的没有人做过，所以我自己私底下在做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头痛哦。那我们就把它坐在我们来的这一条罐罐之路的正上方好了，就在这边吧。那我为什么会说这一个的难度非常的高呢？就是因为你们要看到的叶妹不是长这样哦，而是长这个样子。我们要在天空中做出一个叶妹好像俯冲的一个动作，不是让它平平的站在天空上。所以我现在光想到我的头已经开始痛了。这边一二三四五六七，然后再拿其他的陶土哦，继续往外延伸。那我们今天既然是我们叶妹的诞生日哦，那我们今天就不要杀叶妹好了，感谢叶妹又让我们有一个题材可以使用啊。我们就先把叶妹的一个由下往上看，好像在正视着我们的那个样子先做出来啊。这对我来说绝对也是永生难忘的一个建筑啊，而且还要在这么恶劣的环境之下，恶劣的环境是因为等一下会有一堆叶妹来攻击我们，而且我们先插火把好了，等一下在上面生怪啊。来了，有没有攻击的？快下来！哇！好烦啊！准备我的别怪，我对你不公，看我怎么制裁你们。不对，我刚刚好像已经发誓过今天不杀叶妹了，那我这一集要怎么做？那我们跟这个叶妹也是非常的有缘哦。如果从更早以前的人看就知道，我们揭开这个 1.13 的序幕，就是跟叶妹有结下不共戴天之仇哦。现在上我玩这个游戏很少在睡觉，所以你们看我每次录影都会睡一次觉，隔天醒来之后我们还是。旁边有非常多的叶妹在旁边跟我们 say hello， 叶妹，你跟我一起搭水电梯啊！
而且当初我记得页面好像也不是叫这个名字嘛，原本的名字我们后置再补上哦。我们要趁白天的时候多赶一点我们巨大页面的进度哦，不然等一下晚上的时候他又要来搅局了。那我们这个这样子做呢，其实是随便做，我是有原本有设计过啊，但是实际搬上战场的时候完全就是凭着印象哦。这个点子我当初连想都没有想过，我本来想说要不要做一个自己的雕像啊还是什么的啊，后来他讲的这一个让我觉得更有兴趣哦。那没有被选到的也不要伤心哦，所以在这边还是很谢谢有提供意见的观众哦。哇，又要晚上了，夜妹又要出来肆虐了，究竟这个夜晚到底能不能存活呢？而且叶妹真的是虎视眈眈的看着我耶。而且我们留言里面啊还有很多人关心一个问题，就是原本的罐罐到底什么时候才要回来。当初我们是只说一天的代班行程嘛，怎么越带越多天的感觉啊？其实是军人罐哦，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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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发什么事了？哦，我的叶妹，该死的苦力怕。我们这边再先插一点火把好了，不然苦力怕的威力实在太惊人了，越做越倒退的感觉。回到刚刚的话题哦，大家就当做军人罐出公差吧。原本的罐罐很快就要回来了，我们只要这个岛完成，原本的罐罐就会回来度假了。哦哦哦，又听到叶妹的声音了。嗯，汤哦，在哪里？哦哦哦，在这里。正面袭击耶，真是可爱。我不可以说叶妹的坏话，这一集是叶妹给我们的集数啊。我们不可以辜负他，军人是很强壮的，绝对不会被这种小东西打败哦！不要不要不要！好好好好，冷静一下，冷静一下哦，再躲起来，躲起来！他们一直想说，这个巨大的页面一旦做好之后，他们就会失宠了，他们绝对不可以让我完成。但是我绝对没有这么容易被打倒的。我现在已经把页面大致上整个框架都做出来了，那我只要把它加厚就可以了。各位不知道是不是开始期待叶妹的诞生了呢？叶妹的诞生听起来是蛮反的，不要再攻击我了。哇，第一次用到真的是蓝色的陶土没了，那我们再下去拿一点，而且我们也不能拖太久的时间把这个做完哦，因为你看我才被叶妹攻击了两个晚上，我的护甲值竟然剩这些哦，虽然都有经验修补哦，可是我是没有在杀叶妹的。叶妹这个工程哦，哦，要晚上了。我相信影片看到现在的观众一定会非常迫不及待的想要直接看我到底做的什么样子哦，但是你们不要心急哦，相信我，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失望的。大家又晚上了，第三个夜晚了，第三个夜晚我们一定要把它大致上都做完。我的天啊，就是这个恐怖的声音哦，唔汤啊，唔汤唔汤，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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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我在讲还是你在讲啊？走开，我打不到啊，算了算了。哇、哦，又掉下来了，扑到有快往生的感觉啊，太烦了啦！不过应该是大致上快做好了，既然都下来了，好好好，冷静一点。我记得我是有带浅绿色羊毛回来啊，我们拿着这个浅绿色羊毛去把叶妹的眼睛弄出来，而且叶妹看起来在半夜会有点暗哦，然后我会稍微做，哦，你是被海灵核心打，我想说你被谁打，吓死我，有没有有没有？这样看就有像叶妹的眼睛了，对不对？然后太暗了，我们在叶妹的旁边加海灯笼哦，这样子叶妹就很像在哭哦，她太感动了，因为我们把她创造出来了。那其他的地方我们也把它多弄一点海灯笼哦，不然晚上的话会看不到这只叶妹的天空哦。这样就白天了哦。哦，我这一段已经跌倒下来八次了，不要再来了。我们把海灯笼哦，把它加在这种中心点的地方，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烧回来做一个收尾了，可以把我们的水先全部收起来了。你们即将要看到麦块史上最大的页面的真面目了。最后把我们的介夫盒也带回来啊，这时候再回到下面去啊。各位，我们终于完工了。好，那就让大家来看看页面的样子。哎，小鼓的配乐下下去，页面的样子，一、二、三。超大只的，你们自己看，这样子看根本就不符合比例哦。你看那个树这么大，然后它这么大只哦。这是从我们正下方这样子看长这样子哦。来，我到侧面带大家去看一下，矿车矿车在这边，借我搭一下便车啊，矿车。下一台应该很快就来了，来了来了，来下去了。我们这一只巨大叶妹的身影有没有看到？哇，又进来了，太兴奋了吧？这边这边，哇，你看这是它的背后，超大的叶妹啊。超级有立体感的，你们不觉得吗？超酷的耶，而且他旁边那个眼睛旁边两个海灯笼，很像他在哭泣的感觉哦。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肚子饿了，你看哇，这个正面超级的壮观耶，看到他在哭了。
各位，我们这个50倍巨大版的夜妹真的是超级的成功啊！哇，我实在太兴奋了。好了，我们决定在下面再评个分数哦。不要再过来了。这一次不知道各位又会给罐罐打几分的建筑分数呢？麦块史上第一个夜妹的雕像就是由我来诞生啦、啊！你再看一次，再看一次，有没有看到？哇，超酷的哦！本尊真的出现了。好了，那我们这一集超级巨大的夜妹就是这样完成啦。那各位就继续期待我之后对这个小岛所做的改变吧。那我们这一集的 Epilogue 差不多就可以到这边做一个结束咯。如果你喜欢我今天影片内容，不要忘记在下方点个喜欢。那如果想要及时观看我最新发布的影片，那就订阅我吧。那也可以把影片分享给你觉得会喜欢夜妹的朋友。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啦！啊不！这一次我一定要给自己一个。